征渡台风米塔在昨天晚间呢是影响最剧烈的时刻，结果没想到在台北市的内湖区，还有店家的招牌都被吹倒了，甚至还有一棵高达8公尺的大树还遭到强风连根拔起。台北市长柯文哲昨天晚间也到灾害应变中心来指挥作证。米塔台风来势汹汹，就连招牌都抵挡不住强阵风。砰的一声，好大声！这是内湖区一家影城扛棒被强风吹倒，倾斜在路边，民众赶紧绑住绳子，围上封锁线，以免波及到其他人。不止招牌被风吹倒，在南港湖市国小一棵高达8公尺的大树不敌强风，遭连根拔起，横倒在路中央。警方也赶紧围起护栏，指挥交通。深夜风雨越大，旧庄街2段后侧土石滑落，就连指示牌和封锁线都被吹断，所幸附近居民无人受困。就怕雨势增强，新北淡水区傍晚又适逢大潮，店家几乎都关上门不营业，住户也堆起沙包，不敢大意。都是雨啦，风还好，对啊，店家没开几间啊。米塔台风来袭，台北市长柯文哲8点到灾害应变中心坐镇指挥。明天早上等在上班前请那个环保局、公务局再看看就是说如果有树木倒塌什么，原则上就尽早清理了。就怕越晚风雨越大，柯文哲提前做好准备，预防降低灾害。记者报道。明天，明天。